爱咳嗽的孩子呢，冬天要一定忌口这3类啊。孩子咳嗽厉害的，需不需要严格忌口呢？我告诉大家啊，孩子感冒咳嗽的时候呢，特别是现在冬天这个寒冷的季节气候的情况下呢，孩子本身就容易咳嗽，这时候呢要尽量忌口，对疾病恢复呢肯定是有好处的。忌口的时候呢，有3种东西不能吃。第一呢，就是生冷，冰激凌啊、雪糕啊，包括一些水果啊，生着吃也不好。第2种呢，就是辛辣的东西，吃了以后呢，会加重孩子的咳嗽。第3个呢，就是便宜的东西，包括刚才咱们说的冰激凌啊、蛋糕啊、零食等等，这些东西呢，会增加孩子的痰，让孩子这个长久不愈。